闺女，阿爹对不起你，闺女。你想要什么，阿爹都烧给你。还是，来，我给你解，来。哎，阿爹，看！你过来，快过来呀！一哥，好机会啊！我在这儿呢。动手啊！快过来！快过来呀！你上啊！闺女，阿爹对不起你，闺女，阿爹对不起你，以后再想着，阿爹日日给你烧好吃的，你想要什么，阿爹都烧给你。救主！救主！还是，要不是皇帝每年要那么多红珠，阿爹怎么会忍心让你去换娇人的眼泪？阿爹对不住。阿爹。